娘娘，霞儿知错了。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你们先下去吧。 你说吧，我们偷了圣上如意馆中的墨家兵器谱，你们为何做此等傻事？皇额娘，霞儿跟张东官是真心相爱的，我后半生只想与他白头偕老。其实长旭并没有死，但是他一直有一个深爱的人，他想帮他心爱的姑娘完成遗愿。 毁掉墨家兵器谱，所以我跟都是我的错。你既然喜欢张东官，为何不早说，让我错点了鸳鸯谱？圣旨一言九鼎，不可违。你们都是我的孩子，帝王家也不是不近人情。请皇额娘恕罪。还好你能如实坦白。 没有想到，在这深宫之中，居然有如此真情。你们能互帮互助，朕甚是欣慰。长旭，既然你执意不愿意留在京城，朕也不勉强你。不过，朕希望你能为朕培养一支骁勇善战的军队，为国家效力。至于景贤嘛，自我大秦开朝以来，还没有格格。 嫁给汉人的先例，所以朕只能对外宣布你轰了。你是否愿意以平民的身份嫁给张东官呢？我愿意，谢皇上恩典。谢皇上恩典。行了，都起来吧。谢皇上。 说做好端过去呢，你这就过来了。我陪你一起做吧。好。